煮菜切菜，庙城广场好热闹。总共八道菜，样样都是鲜食蔬果，菜单不马虎。想看重要的是讲这一道菜里面五色哦，最重要是五行菜，好行，吃好行，身体较健康。把我们的专业然后来付出，然后我们有能力可以去影响更多人来吃素，这样连餐厅主厨也来响应。往年妈祖诞辰，麻豆护济公都会摆桌办平安宴，连续三年邀请慈济志工协助蔬食便当。这三四当来收的足大足大的一个苦楚，啊，较无方便安尼。哦，啊，阮的感觉就是讲，哦，可能是产业上当吧。哦，啊，来做这个，哦，来做这个入手的一个推动安尼。对1000分，做到近已经变到今年都要做2000分。还是平常是没有，但是如果我会接受素食的。2000多份的便当带动民众如素，不仅虔诚祝福，也体内环保。大爱新闻郑瑞平、吴玲仪、陈和生，台南报道。